毛小孩的健康快乐是饲主最关心的事。毛孩如果咳嗽，可能会觉得是感冒。医师表示，这时候可特别观察，不放心的话，建议直接寻求专业。往往就是咳嗽，也是很多狗狗第一次发现心脏病的症状。像狗狗正常1分钟大概休息的时候是30下的呼吸次数，那如果这个呼吸次数持续的都超过30，可能都是40-50下，我就会建议要赶快带来医院做检查。在近几年的统计里面，它都是狗狗的10大死因的前几名啊。被称为是沉默杀手的心脏病，令饲主闻之色变。医师建议，若确诊为心脏病相关症状，得及早采取行动。目前在我们常用的心脏病药里面，它是有在适口性上面针对狗狗去做设计，它有添加这个柠檬酸的成分，对，它就是可以避免就是这个食物啊胃里面的胃酸跟这个药物做一些的影响，可以在狗狗2尖瓣疾病还没有进入心衰竭前，但是心脏已经有扩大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就可以开始使用。不强迫喂药，降低狗狗紧张感，同时也减少饲主的心理负担。体育新闻综合报道。